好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咳嗽。哦，我看到那个同我前面看的一样的，就在人家的那个房子里边呢，就在房子里边，里边的屋顶呢，屋顶的下面动物在搬家，然后我眼睛稍微往上一瞄啊，在屋顶的外面，智能飞行物啊离得很近了，离得很近了。哦，现在智能飞行物，智能飞行物离地面很近了，很多动物都感应到同原来不一样了，慌慌张张的搬家，在慌慌张张搬家，在慌慌张张搬家，实际上那些动物也不知道往哪里搬的，也不知道往哪里搬，啊，那些动物也不知道往哪里搬的，都是急得要命，都在想搬家，但不知道往哪里搬的，你说那个智能飞行物啊离地面很近了，智能飞行物离地面很近了，基本上影响到日常生活了。基本上影响到日常生活了。这是不是一点感觉都没有？动物已经，动物都是慌慌张张的搬家了动物都慌慌张张的在搬家了。就，这么一个现象。前一分钟我在排的时候也是一样的我前一分钟看那个黄鼠狼，也钻到家里了。好，那就这样啊。